那接下来呢，咱来学习第二部分的内容。第二部分内容呢叫安装啊，MySQL 的安装与初始化。那么谈到安装啊，那这地方呢，我们需要先做一件事，这件事呢一定要做啊。操作之前，先确保计算机的时间是对的。连不了网是吧？连不了网，大家先听一下，待会儿下课的时候呢，我把这个账号啊给大家。发一下啊，待会儿课下吧，咱先看啊。那么先呢，给大家介绍一下关于 Linux 下的软件安装方式。那当然这边呢，我们是一个初步的啊，只要做一个了解就可以了啊。安装方式呢有三种，A、B、C 三种。第一种呢叫源码包的形式，源码包的形式啊。那源码包的形式呢，它有什么优缺点呢？或者说以后我们在选择的时候怎么去选择呢？啊，它的优点呢？是源码包的这个软件，它一般是开源软件。如果不开源，它不会提供源码包的安装方式的啊。开源，如果有足够的能力，你可以把这个包呢给它挤压出来，然后呢自己去改源代码，这是第一个好处。第二个好处呢就是编译安装更加适合自己的系统，你想要什么东西选什么东西就行了，比较方便，这是第一个啊。然后缺点呢就是安装步骤比较多，容易出错。特别是这一点，容易出错啊。如果说你刚开始第一次装某一个软件，你用源码编译这种方式装，出错的概率基本上能达到90%，甚至更高，甚至更高啊。所以这个软件这种方式装的时候呢，容易出错啊。容易出错就是不代表说咱就出错，咱就不装了，那也不一定啊，看你的需要。当然有一些经常用的软件呢，你在装的时候呢，你可以去参考一下网上的一些教程，这样的话你出错的概率能稍微降低一点，因为别人都帮你踩过这些坑了啊。所以以后如果说你想用源码的方式装译我们的环境的话，也可以啊，你去网上参考一下别人的教程，对于你自己的安装呢肯定是很有帮助的啊。然后第二个缺点呢是编译时间过长，这个较长，它的较长我觉得不大合理，又看软件了，有的软件编译很快，一两分钟就编完了。有的软件，比如说，如果我们这一块后期要通过编译的方式安装我们的 MySQL，你大概需要花半个小时的时间去解决它的依赖，然后 MySQL 自己再装半个小时，一个小时就过去了，前提还不出错。你要是出错了，重来。你要是出错了就重来啊。所以这种方式它的优点和缺点都很明显啊，优点和缺点都很明显。所以源码包的这种方式的话，我们装的时候呢，就是说什么时候去选择它，一般呢会选择一些本身这个依赖少的，然后呢要装的这个时间呢也比较短的，我们选择源码包的方式装。那如果时间长还容易出错，依赖很多，一般呢不会考虑用源码包的方式去装，太麻烦了行，那这块的话我们有一个案例啊。案例呢，要使用源码编译的方式安装一个软件，叫 NCURSES 这个软件，那也就是刚才呢这一块让大家呢自取的这个三个文件中的这个叫 NCURSES 这个软件。这个软件干嘛的呢？啊，它是我们 Linux 上一个很常用的一个终端库。这个东西呢，这个东西很实用吧？也就是说，你其实如果想装 MySQL 的时候，如果用编译的方式安装的话，这个东西扫不了。啊，这个东西扫不了，所以就需要带着它了。哎，那这块的话，我们就可以考虑说，把它呢给它装一下先。啊，那装的话怎么装呢？现在这个包呢，在我的本地，在我的本地。哎，你要想装的话，先把它传上去，先给它传上去。那么传上去，同学说解压，解压那时候在本地解压好呢，还是在线上解压好呢？为什么？压缩班传的时候很快，传一个文件是吧？那如果你解压的话，那就不一定了。这里面有多少个文件，你就传多少个文件，所以很慢很慢啊。那我们建议解压的时候在线上解压，不要在本地解压啊。行，那现在呢，我就需要呢将这个软件给它传到我的线上去啊。使用步骤啊，使用步骤。那么安装的第一个步骤，哎，我们需要去先将软件包传递到我们的服务器上啊，至于用 PSP 还是用 FileZilla，这个呢无所谓，你想用哪一个用哪一个，哪个简单用哪一个啊。那么这块呢用这个 FileZilla 啊，
192.168.21.140，然后 root 22，走。行，放哪去呢？我把这个文件呢放到我的磁盘的 root 下面，或者不放 root 吧，放哪呢？放这个叫 usr 下面的 local 下面应该有个 src，我搁这里面去啊，看看有没有这个路径。ls usr local sr 有啊，这里面并且是空的，那就搁这儿吧，啊，搁这里面去。usr local sr c 丢进去啊，先找到这块，我们把这三个文件的属性的一次性全给它拽上去吧，这样的话后面就不用管它了。上去了啊，行，上去之后呢，那么这个文件就能够在这边呢来进行查看了啊，不是这儿啊，切换过去啊，cd usr local src 三个文件有了吧？哎，有了啊，先确保呢这地方呢有这三个文件啊，有了三个文件之后，后面呢我们才能够进行后续的操作，这是第一个步骤。第二个步骤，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涉及到一个解压的问题了啊。解压需要安装的源码包，源码包的解压呢？解压操作对于我们来说是一个新的操作，怎么去做？这地方呢，已经把这个解包的命令呢给大家写在这儿了。常用的语法，我们解包的语法呢，常用的有两个，一个呢叫 tr-zxvf，这个 tr 就是我们的主指令，zxvf 是选项。后面这个呢，tr.gz 是我们指的要解压的一个文件包啊，这是文件包。然后第二个指令叫 tr-jxvf，tr.bz2。当他你用那个 jxvf 的时候，会嗯，是必认吗？那必须的呀，要不然的话干嘛写两个呢？写一个不就行了，是吧？这地方一定要注意啊，你要使用 zxvf 的时候，后面那个后缀必须是 tr.gz。tr.gz，然后使用 jxvf 的时候呢，它的后缀必须是 tr.bz2，一定要注意这个后缀。如果说你把这个 jxvf 给它用的话，你解压会报错的；如果把 zxvf 给它用的话，它也会报错的。为什么呢？这就看选项，xvf 都一样的啊。z 表什么意思？z 表示我们这个压缩包它是通过 gzip 这种形式进行压缩的。所以你必须要通过 gzip 来去处理这个文件，就是指定的格式。然后第二个 x 呢，就是解压的意思，还原嘛，把之前打包的内容给它还原出来嘛，叫还原文件，也就是解压。v 呢，表示显示解压过程，显示过程这个东西呢，如果你觉得不要，你可以不要，因为无所谓，就和我们安装的时候 RPM 安装的时候显示进度条一样。进度条显不显示呢？只是告诉你解没解压完而已啊。F 的话表示我需要去指定一个解压文件，指定一个文件，就是我们后面这个文件。至于这个 J 表示支持 bzip2 解压文件，其实区别就在于这个 z 和 J 这个区别，其他的三个是一样的啊，就在这个地方有区别啊。所以后面的话在 J 的时候，大家呢一定要记清了，千万不要记混了啊。你要是记混了的话，它就报错了啊。那这个东西怎么去记呢？哎，我以前刚接触这个命令的时候，我是这么记的啊，我把这个我只记这个就行了，我只记这个，另外一个就是它了。怎么去记这个呢？B 结尾的和 J 连在一起，想想你现在在哪？北京，哎，就这么记，就这么记就行了，你不用记它，你只要记住北京了，那后面这个自然是 ZG 了啊，就这么来记。这是我的一个比较笨的记的方法，当然如果说你觉得你有更好的记忆方法的话，那也行啊。不管呢，你怎么去记，你只要把它记住就行了啊。哎，对了，北京、广州很好啊。哎，北京、广州放一起，挺好的啊。嗯，啊，这个是一个命令啊，tr。行，那现在的话，我们来解包了啊。注意看一下我们要装的这个软件，这个软件 tr.gz。tr.gz，那就需要我们使用杠 zxvf。其实呢，你在以后去使用这个命令的时候呢，很多的包你会发现，大多数都是广州，大多数就使用这个 gz 这种解压格式。这种呢有，但是相对而言较少一点。
不代表没有啊，它是常用的两个。好，那这块的话我们解压就使用 TAR 来解压一下。ZXWAV 这个地方加不加点无所谓啊，那这个就是我们需要解压的一个指令啊，把它拿过来，解压一下啊。指令输完之后呢，然后按一下回车，当然这地方呢我先不着急解压啊，我这个时间可能不对，我先把这个时间调一下啊。那不调时间其实也没有影响，但是不调时间的话，如果你的时间不准，可能会在解压的过程中会告诉你时间戳不一致啊，可能会有这个错啊。那我先不调啊，看它会不会报错。不会，那不会的话应该说明我这时间已经过了啊，时间应该是对的。如果时间不对的呢，一定要调一下这个时间，要不然就会看到在每一行的后面都会告诉你啊，时间戳还没有生效，还没有生效，距离现在还有多长时间，可能会有这个提示。如果没有的话，那说明你的时间是没有问题的，或者说时间在它这个时间之后，那就没关系了啊。哦，你说包的时间？对，解包的时间。现在呢，看到这个效果的话呢，其实已经就解压出来了。解压出来之后呢，我们看一下，是不是有个蓝色的呀？这个蓝色是什么呢？是 D 呀 ，D 是一个文件夹，哎，已经解压好了啊。行，这个是解压成功的效果啊，已经解压出来了。解压好了之后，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需要通过源码的方式来进行安装了，那先呢，第三个步骤，这时候呢，我们要做第三个步骤。它解压出来了，那我们要用它，这时候呢，咱得切换一下目录，切换到源码文件夹。源码的这个目录啊，然后呢来执行后续的操作啊。切换目录怎么切换？那 cd 就行了是吧？ nc 源码目录就是刚解压出来这个呀，就是它，就是这个啊。进去之后呢，这里面有很多东西，不用管它啊，一般这里面呢都会有一些文件、文件夹和绿色的可执行文件，这是很正常的。大部分的那个包都是这种格式啊，都是这种形式。那后面呢，我们要做什么呢？切换进去之后，后续的步骤有以下几个步骤。第一个步骤，配置。第一个步骤叫配置，然后第二个步骤叫编译，第三个步骤叫安装，一共有三个步骤。那这三个步骤它有通常啊，有通常的命令。通常的命令呢，像这个呢叫 config config 啊，看看哪个可执行程序，这里面叫这个名字啊 config ure。 通常情况下呢会有这几个单词 config 或者 config ure 或者 bootstrap 啊，通常会有这三个之一啊，那选一个执行配置操作。那配置的话，待会儿配置什么待会儿再说啊。然后编译这一块呢有两个，一个是 Mac， 还有个呢叫不着急啊 ，Bootstrap 的，这是编译。最后一个是安装，安装的叫 Mac install 或者 Bootstrap 的 install 啊，有这么三个操作。这三个操作呢顺序不能倒啊，第一个先配置，第二个呢编译，最后呢才安装。配置这个地方配置什么？配置操作主要是用于指定软件的安装目录。你想装哪？这个在 Windows 上是不是我们可以自己指定的？ Linux 也是一样的，你可以指定软件装什么地方。那以及呢需要的依赖在什么地方，地方。如果有些软件需要依赖的话，你得告诉他，你这个他要依赖包，依赖包在什么地方，你告诉他啊。或者说不需要指定，不需要依赖。对于一些有的一些可选依赖的话啊，有的可选依赖是可以不需要的，那这个时候呢你也可以通过配置操作来指定我不需要这个依赖包啊。或者说一些配置文件的路径呢，还有呢通用数据的存储位置啊等等啊。配置主要是用来指定这些操作的。
那编译和安装相对固定，没有什么好说的啊。编译和安装相对固定，因为这时候呢不需要我们去输入其他东西 ，Mac 就行了，或者 Mac Install 就可以了。不像这个配置这块，配置这块呢我们需要去指定一些东西的。那像这些东西的话，给大家列出几个呢比较重要的一些配置项啊，比如说指定安装的路径，我们需要指定在后面指定一个选项，选项呢叫--prefix， 这个是指定软件的安装路径的，等于路径，指定安装路径。然后呢需要依赖的路径，需要依赖的路径指定方式叫--with-package， 这个是个代词啊，也就是包名，包名称等于包所在的路径啊。当然还有呢，不需要依赖包。怎么知道你在配置的时候它就会告诉你了，当有的配置包错的时候，他就告诉你，我这个地方需要一个依赖包，你需要给我指定一下，通过什么选项指定，他会告诉你的。如果不需要，他就不会告诉你啊。所以在装的时候肯定会出错，这也就是原因之一。因为有的时候需要包，你不知道需不需要，他会告诉你。那告诉你的时候就已经出错了啊。不需要依赖包呢，叫--with-package， 包名。那既然不需要，那后面就不需要路径了。啊，这是常用的三个，当然除了三个呢，还有其他的啊，还有其他的。那么在后面的课程呢，会有专门的这个课的话去讲解这个其他的一些配置选项。那么本次的话，我们这地方呢也就不需要了，因为本身待会儿我们装的这个 NCUR 这个软件呢，我们不需要依赖，任何依赖都不需要，所以后面这两个我们都不需要指定啊，我们只可以指定一下这个就行了，指定它安装的一个路径就 OK 了啊。好，这是这些选项啊，这个选项呢做一个了解就可以了啊，先。那接下来的话来做这个操作啊，当前路径下要执行 config UIE， 这地方需要注意啊， config UIE 是个绿色的可执行程序，所以能不能这么写？不能这么写的原因是，如果这么写，其实和我们上一天的这个校脚本是不是一样的呀？他去环节变量下找，能找不到吗？肯定找不到啊，所以需要注意一下啊，一定是--当前路径下 config UIE。后面呢加一个选项叫--prefix 等于软件在装的时候，一般我们会装到哪个目录下，这边呢就看你这个习惯了，因为是自定义安装嘛，你想放哪都行。但是呢通常情况下我们会放到 USR 下面，然后呢有个叫 local， 后面呢常理我们也会跟一个名字，名字就是软件包的名字，叫 NCURSES。这个目录现在肯定没有，没有没关系，它会自己创建。自己拿这个吧，你用 OpenSSL 也行，但是 OpenSSL 装的慢一点，因为它里面装的是密码那个一些组件，密码加密的密码组件呢有很多，你装的话大概需要装个五分钟，时间比较长啊，你装这个吧，这个稍微小一点啊 ，NCUR 这个。这个名字呢可以自己指定，不存在没有关系啊，然后按回车就行了。为什么起这个名字，主要是以后呢你去 logo 下面看这个名字我就知道啊，它的软件叫这个名字啊，这个是配置这一块。嗯，命令选取配置啊，然后呢回车，这个时候呢它就开始检查一些基本的环境了， check in for 啊，来检查。行了，检查完了啊。configuration 叫配置 ，summary 叫汇总 ，for 谁呢？给这个软件，它来做了个统计了。哎，什么 extend func 啊，扩展程序啊，是不是支持 ？yes， 然后什么什么什么的，它会告诉你，我们在本次安装之后，它会把 bin 也就是二进制目录放在哪呢？放在 usr local 这个目录下，然后 libs 库呢放哪呢？放这个目录下 ，include directory 包含文件放哪个目录下？放这下，然后呢 man 手册目录在这儿。然后呢是什么 team info 啊，放这儿啊，这是我们指定目录的。如果你不指定的话，它会这儿放一个，那儿放一个。比如说这个 bin， 它会放 usr bin 下面，然后 lib 呢放 usr lib 下面，就是目录不统一了。所以到时候找的时候咱不方便找。但是如果说我们通过--prefix 一指定的话，你会发现它的路径固定了，它就不会乱跑了。
啊，就这么一个好处啊。这个呢是第一个步骤，叫配置步骤。配置完了，你会看到这个效果。那如果说有同学说我看不到这个效果怎么办呢？好了，看不到这个效果，那恭喜你，你配置就出错了啊，配置就出错了啊，这是正常的一个配置结果，没问题啊，看到这个就没问题了。啊，然后呢，第二个步骤，那么这地方的话，我们要去做一个编译了。编译这个指令呢，没有任何参数，直接 Mac 就行了啊，直接去 Mac 就行了。但是大部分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 Mac 和安装一起来写，把 Mac 安装一起来写。那怎么去写呢？就是 Mac and Mac install， 就是这两个步骤我可以一起来做。可以放一块儿，那能不能拆开写呢？就比如说我先执行 Mac， 再执行 Mac install 呢，也行，也行啊，两个都可以，两个都可以啊，拆开写一块写都一样的，没什么区别啊。那么可以先来拆分一下试试啊。哎，看到这个呢就不用管了，哎，它呢已经在那个进行这个编译了啊，看到 GCC 了吗？GCC 当时在安装的时候就介绍过，说 GCC 是 C 语言一个编译器是吧？哎，它要开始编译了，说明这个脚本呢，啊，这个包它是 C 语言写的，它开始编了。啊，这个过程等着它编完就行了。啊，这个软件包还稍微小一点啊，编的时间还算比较长了已经。是不是顿时感觉搞 Linux 有点高大上啊？好了啊，好，看到这个步骤的话，那 Mac 呢就已经成功了，他已经告诉我们已经创建了这个目录了啊，看到这儿就成功了，这是 Mac 这个命令。然后哎，在当前目录下，当前的这个包目录里面呢，输入 Mac， 然后呢，哎，就会看到这个提示。然后我们还在最后一个步骤，也就是 Mac install， 这个单词千万不要去拼错了啊，你一旦拼错了，你这就麻烦了啊。Mac install 啊，不要写错啊，走。这个时间呢还算短一点的，如果说你编译一个 MySQL 的话，哎，那就给个建议，你可以去泡一杯咖啡啊，一杯咖啡不够，再来一杯，两杯可能喝完之后还在编。行了，那么看到这两个步骤的话，后面的两个步骤，如果你看到和我这一样的效果，那基本上你这个编译呢操作就已经编好了，没有什么问题了啊。这个呢到这个步骤的话，我们这个操作已经就编完了啊，这个扩展库呢就已经装好了。啊，装好之后呢，我们可以去目录看一下啊。ls us local cnc 有吧？哎，并 include lib 和 shells 啊 shells 啊，那我们可以再去往里面看一下啊。哎，它里面还有并啊，有并的话找一下，并里有啥呀？啊，并里有一些命令啊，有一些命令。啊，这是安装成功之后的这个效果。啊，成功之后查看目录。啊，那这个呢可选的啊，做不做呢无所谓。啊，只要在上面这个三个步骤，编译、配置和安装这三个步骤里面呢，你没有看到错，那就已经成功了，这就可以了。啊，咱装完之后了吗？还没装呢啊。